哦，哇，哦哇哦！今天不钓鱼，今天过来偷鱼。发现这里有个养殖塘，里面有很多大欢迎，直接从这里装进去。我靠，这都没路了。这也没路啊，兜兜转转，最后还是选择了这个位置，因为前面刚刚那个位置那里太挂底了，下面全是树木。我们简装出发，就一个拍摄支架，还有一个抄网、一个抄网杆、一个鱼护。今天鱼竿选择用一根创威领天非法大师的大中和5米4的5+3的线组。搞里头，开玩笑啊，我们不会做偷鸡摸狗的事情的。这里是之前钓过的一个养殖塘，之前钓的位置太晒了，我们只能找这种阴凉的地方来钓。来，哦，打到了吧？挂底呀，去那里？一条，第一条小鲳鱼，1斤多。水只有这么浅，半个漂都没有。搞里头，哇哦！这条大。哇哦！这条大，一个大黑漂，那里挂底，那里挂底呀。也不大，1、2斤。哎，这个抄网竿真的想扔掉了，垃圾抄网竿。这个也就1斤多2斤。哎呀，没打到啊！抓到这个石头了。哦，喂！脱了！哦，哇！爽，好爽啊！哦，飞起来！一个大黑漂。又是这种小家伙，哇，哦，猛，真猛，挂底呀，大哥啊，别去那里啊！遛的手真酸，这条差不多快3斤吧。又来一条，这个什么鱼啊都不怎么动啊。现在才发力啊。
又是这种个体的。哦，飞起来，爽！又是这玩意，最后搞一条收竿鱼，搞里头。哦，脱了，收了吧，实在是等不到那条收竿鱼了。来看看今天渔获，5条好像，5、6条，5条，5条全是这种1、2斤的鲳鱼。